这一锅少，但是全是好东西，我靠去！你看有八爪，哎，这个虾，我靠，它还蹦，关键都是全是这种那个，哎呦，那个小海兔，我靠，两毛哎！来点这个，来点那个叫什么呀？老干妈，来点老抽，少放点醋，哎，来点酱油就 OK 了。好嘞，然后就咕隆一下，哎，稍微加点水，哎，这样就够了，看到吧？漂亮不漂亮？